兄弟们，那台宝马 X3呐，说天窗异响，我们先来看一下什么原因了啊？别的天窗异响我修了很多啊，这宝马这个 X3那个天窗异响我今天是第一次碰到啊，先去试一下，听一下声音。哎呀，鼻子好痛啊！我靠，上火了。我们先试一下啊，它走那个颠簸的天窗会响。哎呀，真响了下来，已经在响了，听见没有？我再敲点起看看响不响。动一点不响了，对，它不响。他把天窗动一点之后，他那个支架得力了，把它憋住了嘛，就不响了。肯定哪里处于关闭状态。经过检查啊，就中间的隔板的问题啊，这位置，看这位置没有？应该是这个隔板跟那个天窗摩擦的声音。我们先把这里处理一下，然后再来试一下看啊，两边都给它处理一下。其实有些声音是从那个天窗骨架出来的，因为这个天窗整个上去之后，骨架也作为这个车顶的顶棚的一部分，车辆转弯呐，或者是怎么过坎的时候也会扭动，上面也有力量。但是这个声音我们先把这个隔板声音先处理掉，然后再来试车。你看这里都搞出印子出来的，现在我就跟它这上面上点东西，搞点祖传的神油吧。看是不是药到病除啊？搞鸡毛，多试两遍吗？上面再打一点。试车。没有了啊，花小钱办大事。只要问题判断的准，知不知道？再大的问题都是小问题。这次跑偏跑得好，我可能是去松就跑了，连着一松就跑了这，哎呦，别垒上去了我。轮胎刚才是不是岔气啊？不知道的，上面没有写岔气。回去来看一下吧。你的强项来了，打胎来了。多了一点吗？没有，我刚好。我的油啊！那边才1.6、1.7，哦，两个是好的。怪不得往右边跑偏了。这个X3的天窗异响已经好了，就是这个板子跟那个玻璃摩擦的声音了。好多问题听得很复杂，很难搞。其实去认真分析问题是不是啊？然后解决起来，结果呢都是些小原因引起的。像这个就是打了一下润滑脂就好了。天气冷了，可能那个塑料件有点发硬了，干嘛的，噪音会变大。兄弟们，你们的天窗异不异响啊？需不需要保养啊？你这次副驾修好了，你感觉糊弄鬼了，我靠！那个问题本来就很简单呐，是在于排查的过程，知不知道？小师妹过来，跟车主打个电话，快点！我到了里面打个电话，好吧？快点呐，磨磨讲。哟呵，嘿嘿嘿。我电话挂了吗？对方拒绝了，等一下再打吗？对方拒绝了，拒绝小师妹电话了。你是不是私人电话打他的？是的。他有骚扰，他肯定跟女朋友在一起，别人都怕你。你不是个扫把星吗？搞球场也得试一得。扫把星你都给我搞出来了。哎，匡总，是我的老丁呐，就是我想问一下你那个宝马 X3的天窗现在还异不异响啊？好的很啊，好的很啊。不异响了是不是？嗯。OK，行，没有我就问一下，看，这真实的车主啊，好，拜，它其实有很多问题，是不是啊？看起来很大，其实都是小问题引起的，只不过说把那个问题找出来有点麻烦而已，知道吧？哎，别闹了，回去了，我橘子呢？